了啊！认真跳。啊3个吗？3个吗？对。那重来。他还学一下。那你先合一下吧。放着走。这边运作员就跳嘛，4个一起跳。把球挤喊了，你5个人一起跳。这里不是那儿吗？在那边。先练习一下。你们不是会跳吗？会跳啊。对，用手打开嘛。对，手打开。可以了吗？可以了吗？不要走那么远，其实2个人还好一点。不要走那么远，近一点。啊，往前面走，往前面走。我在这儿。对，可以。1米嘛，1米都1米嘛，那行不？这样行吗？可以，没问题。我们后面退点儿去了。我们往前面退点儿。着急，我着急。他们往前的话就是这样。可以了不？可以了。我还不完。后面嘛，后面去。忙得过来。但是会慢慢退一点。这是我角度啊。这太不好了。好的。家人们看了吗？可以了。可以了。